我是那个。林志伟，还有各位贵宾、各位女士、各位先生、各位小姐，大家早安。早安。很高兴能参加有鬼院青辅会主办的第一次台湾地区妇女创业论坛，有机会跟国内妇女创业相关领域的精英共聚一堂，就妇女创业的议题，我们来进行趋势的观察、实务的解析跟经验的分享，从这几个方面大家来做深入的探讨，个人觉得十分的荣幸。我想长久以来，女性的角色跟地位总是被刻意压抑跟忽视，相较男性，女性拥有较少的自治权跟决策权。不过随着男女平等观念的提倡跟普及，现代女性有机会走出厨房，步入职场，跟男性同台竞争，而女性朋友事实上所表现的果然是不同凡响。不论在政治上、在经济上、在社会上，都敲出非常亮丽的成绩单，也事实上也都争取到举足轻重的地位。尤其我们进入21世纪，我们把21世纪定位做知识经济时代的来临，而带动新的创业风潮，也带来很多新的创业模式。我说在资讯的时代里边，不论是创业和工作，靠的已经是脑力而不是体力，尤其是面对高智慧高资质的员工，传统强权式的管理已经行不通，过了时。女性天赋的细腻、敏锐、善于沟通，正好符合现今工作环境的需求。因此，我们可以看到越来越多的女性在各大企业中担任高层管理人事务。当前，在我们的内阁里面，你说像今天我们的主办单位，啊，林志伟就是女性，在内阁里边，女性所占的比例相当的高。我刚才跟林志伟在谈话的时候，我说我担任17年的国会议员的工作伙伴比男性还要多啊，因为在我的工作国会办公室里面的工作中，而且离开大概都是啊，你说有志趣高另有高就，或者大概都在他们的工作单位上都10多年以上。现在在行政院办公室、院长办公室，我的院长办公室的主任就是女性，而院长办公室所有的工作同仁，我说女性呢仍然是比男性比较多。我无意中去算，竟然女性的朋友、女性的工作同仁比男性还要多。我想这已经是很清楚，由于女性拥有柔嫩、没有我那个谨慎、富弹性、不吝外求的特质，所以适合目前变化多端的创业环境。因此也有越来越多女性直接跳出来创业，当起老板，
并且将四点经营有声有色，听说成功的几率甚至比男性还要高。今天在座的各位贵宾，我想就是最好的一个范例。根据行政院主计处人力资源统计的年报，它显示近年来女性雇主比率在稳定成长中，而且增加的幅度是男性创业家的两倍，这是根据主计处里面的统计。我想可以预见，在劳动市场，女性将会继续发挥更大的影响力与贡献力。这一次本院青辅会主办台湾地区妇女创业论坛，我们邀请各位学者专家就妇女创业议题进行广泛的研讨，以收集并累积更多相关的资讯，总和相关创业的资源，有系统建立妇女创业核保体系，个人升学意义非常的重大。在这里我希望各位来宾透过这一次的活动的参与，对于个人创业计划进行能有实质的收获与助力。而且如果在诸位创业的过程当中遇到任何的问题，我们希望能够向主管机关请求资源协助，政府一定会尽力给予适当的辅导，协助妇女们能够顺利创业。